美食，猪肉剁碎，葱姜切末装入盆中，加鸡蛋、料酒，少许酱油、蚝油、盐、五香粉、鸡精、淀粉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锅中水开后下入丸子，沸腾后撇去浮沫，加盐、胡椒粉、香油，出锅撒上香菜，鲜嫩可口的猪肉丸子汤就做好了。